这狗子的胆子实在是太小了，这几天除了我在家抬出来一下，剩下的时间基本上都躺在狗窝里面一动不动。最近我不是在翻修老房子嘛，然后人又多，动静又大，它吓得都不敢出来。我一回来它就出来了，这就像是找到了救命稻草一样。看来这狗子也没白养，不过胆子也的确是太小了。以为我要带它出去玩嘞，它可高兴了。行，等一会儿我们带它去山上找小胖，山上比较安静。咱们去看小胖也不好意思空手去啊，带点火腿肠，然后再带一盒狗粮。布丁是没兴趣的啊，闻都不闻一下。火腿肠塞到他嘴边他都不吃，好像要喂他吃毒药一样。这家伙又不吃，看着我干啥？我发现狗子最近偶尔会有泪痕，来试试我在拼多多买的里兜宠物精华湿巾，给它擦擦，清理眼部很方便，而且百亿补贴，价格实惠，不用凑单，直接补贴，省钱又省心。还是不吃啊，这家伙。我们还是带到山上去送给小胖。然后我发现好长一段时间没有给布丁剪指甲了，有点长了。我在拼多多买的小配猫狗指甲钳，来给它修修。这款指甲刀能轻松照血线，收甲不费劲，使用又方便。本期视频同款好物都放在评论区置顶链接的。OK， 修好了，我们现在可以上山去看小胖了。今年我们好像还没有特意来看过小胖，那家伙还认识我啊，记忆力超群。门口拴了2只，也还记得我，以前也经常互动。特别这个大黄，激动的有点过分了。这种大狗有的时候喂食的时候也要小心，它一激动，可能一口就干到手上来的，有前车之鉴。哎呀，我还没给它喂呢，它爪子碰到的，地上倒了这么多。丢一把狗粮在地上，火腿肠丢过去，它们一口就吞了。这布丁在那里看啥嘞？也不知道过来。这要是果冻来这里的，不知道他有多高兴。我记得之前有一次带果冻过来的时候，看到前面有鸡跑，追上去一口就把鸡脖子给咬断了，战绩我都不想说了。来看看小胖，这家伙现在也不胖了啊，吃东西特别斯文，和大黄真的不是一个级别的。然后这是唯一一只别人家的狗子，我敢上手摸的，我不担心它会咬我，大黄我都不敢。一口就炫了，然后狗粮给它放这里，它好像不饿。剩下这么多狗粮，还是去给大黄，它好像永远吃不饱。好了，放这里让它们自己吃。哎，我发现布丁啥时候跑了，还在外面等我。前段时间自从大家说这狗子不活跃，可能得病了，也不跟着我，结果从那以后它特别争气，我任何时候出来它都跟着在。可能就是比较懒而已。不过现在这个季节在户外玩耍，一定要做好驱虫。我在拼多多买的多美洁驱虫喷雾，植物精油，安全可舔食，携带也很方便。而且拼多多我用了很久了，官方售后体验都挺不错的，身上安全了。那耳朵呢？我在拼多多给它买的维克尔飘洗耳液，清洁耳道。狗子之前甩耳朵，耳朵痛，用了之后会舒服一些。拼多多百亿补贴，有正品保障，买着很安心。平时有啥需要的都可以去看看。我发现狗子可能是比较喜欢安静，来山上之后，我在这里玩，它就坐前面等我，还是挺靠谱的。我刚带狗子正在茶园里面呢，然后家里人打电话说兔子跑到围栏以外了，那不就是越狱了吗？赶紧去看一下，先扫描一圈，看一下兔子还剩几只，一只都看不到啊。这里有一只勤劳的小兔子正在除草，就靠它一只的话，这个速度实在是太慢了。背景里面是不是听到了一只很吵的科尔鸭？就是这一只没人要的小鸭子咯。长大之后就是这样的，不仅很丑，而且很吵。现在和鸭妈妈已经有9分相似了，可能你们都分不清谁是妈妈谁是孩子了。所以说最近想要小鸭子的慎重啊，长大之后不仅很吵，而且很丑，我猜你们养不下去。公的还好，公的就像它一样，但是比例比较低，实在是太吵了这母鸭子。所以说我劝你们不要养，不要养。继续看兔子，这个家伙是一根草都不吃，每天不是吃兔粮就吃小鸡饲料。
刚刚我们不是说兔子越狱了吗？就这个家伙，我已经看到了，所以说不着急，等一会儿把漏洞给补上就 OK 了。我记得刚刚狗子也跟着进来了，怎么不见了？先去看一下狗子。为啥要来看一下狗子嘞？因为跟着我在茶园跑了2个小时，今天的温度太高了，还好没有热坏。就因为我之前多次拍摄我家狗子在狗窝睡觉的视频，结果被一家铁粉赞助商给盯上了，说是已经关注我好几年了，最近看到布丁的床垫都破了，想给我家的布丁定制一个床垫。他们真是说送就送，看来蓝盒子对咱家的小动物是真爱呀，看起来就很不错，布丁躺上去就不想走了。更重要的是，这次也是沾了布丁的光了，还给我也寄了一个同款床垫，说我每天照顾这帮小家伙们很辛苦，希望我每天都能睡个好觉，这样才会有更多的精力照顾这帮家伙，真的是有心了。我这个是和狗子同款的 Z1 床垫，床垫面层是天丝品牌面料，吸湿透气。我家这些夏天也穿羽绒服盖被睡觉的，就是需要这种不会闷的床垫。面层360度，完全可拆洗。家里养小动物或者小孩，床上容易出现不知名异物的也不用担心，轻松拆下来放进洗衣机一洗一换，又是一张新床垫。舒适层是 Focus Farm 记忆海绵无粉毫海绵，记忆海绵能根据身体形状自适应，包裹性好，不管是喜欢侧睡、仰睡、趴睡，床垫就在这里，不躲不藏，不挠不逃，稳稳的接住你。我平时照顾这些小家伙们，站着也会腰疼。Z1 的弹簧是中间硬、两头软3分区设计，躺下去腰部很有支撑力，身体其他部分也很放松舒服。而且这些弹簧都是独立袋装，翻身起床都不会吵到身边人，感觉以后每天都能睡个好觉了。在这里我谢谢蓝盒子啦。好了，现在就给这帮兔子补漏洞，情况你们应该都看到了，他们打了一个洞，直接穿到往外面去的，难怪会跑掉，可能这洞里面有小兔子。我顺着这个洞挖了一下，还好洞口是通往菜地的，外面都是石岸，挖不下去。我直接顺着这个围栏挖下去，挖到下面的石岸，然后再用石板给隔离起来，这样的话他们就出不去的。看你们还怎么挖。我养的这帮兔子今年实在是太不争气了，不除草也就算了，还挖洞往外跑，太不让人省心了。而且这菜地的草现在都是我每天在扯给他们，亲自喂给他们吃。哎，过分了啊！你还在咬我嘞，在桶里面好好反省一下，为何草长这么深？我们周边的邻居帮我分析说，这帮兔子今年不帮我除草，可能是因为今年的草不好吃。我觉得不是，就不应该给它们喂得太饱。地面上看不到有兔子，就连这里也看不到有2只兔子。我一找，全躲起来了。这到处躲都是小兔子，过分了啊，这帮家伙。总之就是一句话，不能给他们吃得太饱，吃饱之后除了睡就是睡，也不干活。作为过来人，最后我要给兄弟们一个忠告，不要养小动物，不要养小动物，切记切记。我要去茶园了，有缘再见。哎，这只没人要的小母鸭，这2天有点想不开呀。昨天跳到果冻待的猪圈里面，然后果冻居然神奇般的没有把它给灭口。来，果冻，再给你一次机会。不科学呀，可能是因为上次把我的菊花头鸡给灭口了，被我狠狠的暴揍了一顿，起了一点点作用。以我对它的了解，这个教训管不了多久，所以说其他动物也要小心，不要进它的猪圈。它现在看这只鸭子都在舔舌头了。这只小科鸭真的没人要了，今天是跳到兔子的猪圈里面来了。你们不要是对的，这玩意儿太吵了，你们根本养不下去。是不是好久好久没有拍这该死的果冻了？这玩意儿实在是让我寒心呐，咬死了我不少动物了。即使把它关在猪圈里面隔离起来，但是总有小动物会掉下去，比如说鸡、兔子、鸭子、鸽子都被它灭过口。它给我的感觉就是，除了不想咬我，别的它都想来一口。所以说，它长期被关在猪圈里面，而且还拴着在。我看了好多兄弟的评论和留言，都给我搞了好多建议，比如说给它绑根棍子，没啥用。它现在不是追车追人的问题，它是咬其他动物，拴着在它咬不到人。所以说啊，啥建议都没用，
拴着，老老实实的住猪圈就可以了。这家伙真的要不是我从小一点点养大的，我早都给他送人了。但是感情摆在那里，行，就看一眼就行了。总之，这一只没人要的科尔鸭挺厉害的，果冻居然没有给它灭口。反正也没人要，就自己养着吧。多一只不多，少一只也不少。我记得上一次没有被果冻灭口的，就是这只大公鸡。不过这只大公鸡不是逃出来的哦，它是大摇大摆的走出来了。毕竟它实力摆在这里，果冻也不敢惹它。最近它有点偏瘦了，不过这个块头依旧摆在这里。和这两只小科尔鸭对比一下，小科尔鸭在它眼里就像虫子一样。这一会儿这帮鸭子都在集体睡午觉嘞，睡得都挺香的。这两只小的也躺在这里。你们说一下，这狗子都是一样的，为啥性格差距这么大嘞？这个布丁连一只小蚂蚁都舍不得踩死，果冻是只要有活物经过它都不放过。所以说他两个必须是一个关着一个放着啊。关键这个布丁每天还知道去路口等我回来，特别神。就是可能现在年龄大了一点，没有以前那么活跃了。总之啊，果冻那狗子真的是让人一言难尽。唉，再和大家说一个好消息，布丁和妙界成功续约啦！代言的第一个产品就是大家好评反馈不断的 R9 揉垂肩颈按摩仪。看我这肩膀胳膊有劲儿不？每次照顾这帮小家伙们，我都会用它推会儿肩、敲敲背，可爽可放松了。这一次刚好赶上618大促，还有狗仔爆料说现在活动力度是最大的，底价就能把它带回家当私人按摩师。布丁小牌大耍，只好我来给大家展示一下了。它上能推按后脖子，下能揪起整块肩膀肉抓揉，小拳拳一出手，1分钟就是1200下，力道手法和人手按的一模一样。肩膀肉不紧张了，整个背都能舒展开来。中间艾灸炭热敷，火力全开，改善循环，3痛藏得再深都逃不掉。说真的，整天看电脑刷手机，肩颈只会被我们越做越差，得了颈椎病就真的遭殃了。赶紧让妙姐帮着预防起来，背扣一扣，一点都不耽误干活。还特别贴心整的语音播报，父亲节快到了，送老爸用，不会有压力。平时还能给他们按个腰，捏个腿。妙界是按摩类销量的冠军，售后靠谱。现在618大促，全年底价，还保价1年，买贵退差。大伙别忘了到评论区领券，还能更划算。我刚带狗子正在茶园里面呢，然后家里人打电话说，兔子跑到围栏以外了，那不就是越狱了吗？赶紧去看一下，先扫描一圈，看一下兔子还剩几只，一只都看不到啊。这里有一只勤劳的小兔子正在除草，就靠它一只的话，这个速度实在是太慢了。背景里面是不是听到了一只很吵的科尔鸭？就是这一只没人要的小鸭子咯。长大之后就是这样的，不仅很丑，而且很吵。现在和鸭妈妈已经有9分相似了，可能你们都分不清谁是妈妈谁是孩子了。所以说最近想要小鸭子的慎重啊，长大之后不仅很吵，而且很丑，我猜你们养不下去。公的还好，公的就像它一样，但是比例比较低，实在是太吵了这母鸭子。所以说我劝你们不要养，不要养。继续看兔子，这个家伙是一根草都不吃，每天不是吃兔粮就吃小鸡饲料。刚刚我们不是说兔子越狱了吗？就这个家伙我已经看到了，所以说不着急，等一会儿把漏洞给补上就 OK 了。我记得刚刚狗子也跟着进来了，怎么不见了？先去看一下狗子。为啥要来看一下狗子嘞？因为跟着我在茶园跑了2个小时，今天的温度太高了，还好没有热坏。好了，现在就给这帮兔子补漏洞，情况你们应该都看到了，他们打了一个洞，直接穿到往外面去了，难怪会跑掉，可能这洞里面有小兔子。我顺着这个洞挖了一下，还好洞口是通往菜地的，外面都是石岸，挖不下去。我直接顺着这个围栏挖下去，挖到下面的石岸，然后再用石板给隔离起来，这样的话他们就出不去的。看你们还怎么挖。我养的这帮兔子今年实在是太不争气了，不除草也就算了，还挖洞往外跑，太不让人省心了。
而且这菜地的草现在都是我每天在扯给他们，亲自喂给他们吃。哎，过分了啊！你还在咬我嘞，在桶里面好好反省一下，为何草长这么深？我们周边的邻居帮我分析说，这帮兔子今年不帮我除草，可能是因为今年的草不好吃。我觉得不是，就不应该给它们喂得太饱。地面上看不到有兔子，就连这里也看不到有2只兔子。我一找，全躲起来了。这，到处躲的都是小兔子，过分了啊！这帮家伙。总之就是一句话，不能给它们吃得太饱。吃饱之后，除了睡就是睡，也不干活。作为过来人，最后我要给兄弟们一个忠告：不要养小动物，不要养小动物，切记切记！我要去查园了，有缘再见。前2天我把大公鸡还有其他的鸭子全部都放出来了。之前不是为了防止它们猎杀小鸭子，把它们都关起来了吗？事实上，我觉得应该是误会他们的。和他们一点关系都没有，因为就在他们被关期间，豆芽的孩子又失踪了1只，这就说明他们是冤枉的。现在豆芽的孩子只剩下2只了，而且都可以从池塘里面跳出来了，进步非常的大。把它们放出来的这2天，我也仔细观察2天，我发现大公鸡不管是对母鸭子还是小鸭子一点兴趣都没有，它对那一对野鸡夫妇情有独钟。整的这几天，母野鸡都不敢回来了。这几天我连续在这里观察小鸭子，差点把我给热坏的。本来我想打开空调凉爽一下，没想到刚一打开就一股霉味儿，应该是大半年没开，得清洗一下了。家电清洗还得是58同城，省心又专业。现在58生活服务节，海量商家在线接单，空调、洗衣机都能洗，专业师傅随时能约，清洁细致又彻底，认准平台保障商家，加价爽约，造成损失都能赔。家电清洗维修，我推荐58同城。这一只小公鸡，它特别爱欺负母鸭子，但是小鸭子它是一点兴趣都没有，所以说它对小鸭子也是安全的。包括有兄弟说兔子，其实兔子还好，我观察了很久，安全。其实之前我最担心的就是3号，他总喜欢欺负各种动物，但这一次不知道豆芽怎么跟他协商的，小鸭子他真的没有欺负。既然他们相处的挺和谐的，那能让他们自由，那必须要让他们自由啊。基本上都是3、5成群的在一起，落单的很少，都是一对一对的。不过这只大公鸡任何时候都是独来独往的，它喜欢的小野鸡被它吓走了，不敢回来。左右邻居养的鸡都下锅了，就剩它了。豆芽现在就带2只孩子，也挺好的。第一次当妈这么靠谱。我抓小鸭子，它是一点反应都没有啊，也不知道是漠不关心还是对我比较信任。反正这家伙跟我的时间是最长的。明天还要买一瓶花露水，给这帮小家伙们都喷一下。豆芽的眼睛一直在被蚊子咬，这只眼睛你们看一下，都快睁不开了，蚊子太多了。我估计没人记得这一只咕咕的奶粒了，因为我都忘了是哪一年哪一期拍摄过它来的过程。当初它学飞的时候，正好飞到别人家里去了，然后别人以为是我们养的，抓它的时候把翅膀抓断了，所以说一直没能放生。最后一直和一只魔术哥搭伙过日子，这只魔术哥天天都在向他求偶，只要是把草递给他，他马上就开始做窝，而且他们2个正好是1公1母。去年他们还下了2次蛋，不是破的就是没有受精。最近这段时间他们又下2颗蛋，而且有1颗是破的，我用胶带缝起来的。之前科尔鸭蛋就这么干过，孵化出来了。给他们自己孵化一点都不靠谱，这是历史的经验。我决定让这2只母鸽子帮忙孵化，因为他们之前连鸭子都孵化过，所以说经验这一块绝对靠谱。只不过是2只母的，每次自己下的蛋都不受精。把鸽子不受精的蛋拿出来之后，再把鸽鸠的蛋放进去，让它们孵化。过几天我们看一下有没有受精。孵化到第6天的时候，带回家用手电筒照一下，看一下什么情况。我的手电筒忘记充电了，然后用手机的灯光照一下，血丝特别明显。这颗蛋受精了。用胶布缠起来的这颗蛋啥都没有，这一颗就是没有受精的。
放在这里，等一会儿其他的鸟就会带走吃掉。孵化到大概16、17天的时候，我拿出来一看，发现在剥壳了。这一只大概率是稳了，然后等出壳之后我们再看。中间有事儿去的，2、3天没有记录，也不知道有没有出壳。摸一下，哎，出壳了。它们脾气好大呀，不让我拿，又不是他们的孩子。拿出来了，看一下，长得和斑鸠一模一样，被他们养得好胖啊！不知道长大之后有没有父母共同的基因。又过了2天，过来看一下，这2个家伙护崽护得厉害嘞，养得真好啊！看着素郎吃的，又不是你们的孩子，你说你们这么积极干啥嘞？我觉得这2个家伙要感谢我，我圆了他们当妈的梦，不然的话他们永远都是下4颗白蛋。让他们带吧，我这几天还真没空。最后给你们看一个有意思的事儿，你们能想到1辆3轮车就在这里停了2天，然后就有小鸟在里面筑巢了吗？过2天别人车开走了，我看他们怎么办？还是我了解他们呐，真的从窝里面掉下来了一只，还好我早有准备，不然的话直接摔死的，身上冻得冰冰凉的。不过问题不大，等一会儿放到保温箱保暖一下就好了。窝在上面，它们可真会找地方做窝。这是一只刚出壳没几天的小麻雀，还好我在地上提前垫了很厚的棉花，不然的话掉下来就领盒饭了。最近我不是在翻新家里的老房子吗？很多地方都砸掉了，包括麻雀做窝的这个位置，刚砸开就被他们盯上了，赶紧第一时间在这里做了个窝。本来我以为他们会弃窝，毕竟装修动静太大了，没想到中途因为其他的事停工了一段时间，他们不仅没有弃窝，而且还下蛋。最近连小麻雀都孵化出来了。这几天因为家里装修动静搞得特别大，我发现老麻雀每天叼着虫子在门口转来转去，也不敢进去。我担心小麻雀饿得受不了会从窝里面掉下来，所以就在下面垫了棉花。没想到今天真的掉下来了。最容易从窝里面掉下来就是这玩意儿了，放到保温箱临时救助一下，让它和另外一只稍微大一点的小麻雀住在一起。这里还有一只，这一只大家应该不陌生吧？前段时间我从喜鹊嘴里面救下来的，然后这几天连续下暴雨，它都饿炸毛了，赶紧把它带回家救助一下。现在状态都还没恢复过来嘞，不过问题不大。这一只是前天一个兄弟联系我的，然后一个小孩捡到的，据说当时从窝里面掉下来2只，摔死了一只，然后给到我信息之后，我就过去把它领回来了。现在是3只小麻雀，刚保暖了一会儿，准备给它们喂点食物。这一只大麻雀脸皮是真的厚啊，一直在抢吃的。不过这几天连续下雨，它也饿得快招架不住了，而且是自己飞到家里面来的。2只小的肚子也饿了，给它们整点食物喂一下。这家伙持续性的捣乱，等一会儿要把它隔离起来，要不是下雨我直接把它丢出去的。都吃饱了，先放到保温箱，晚一点根据情况看一下要不要把这一只小的塞到窝里面去。不过我觉得可能会再次掉下来，因为这几天装修动静有点大。你们看一下，老麻雀又过来了，叼着蚂蚱在这里转了好久不敢进去。我发现有的时候它等的时间长了就会自己把虫子吃掉，然后再去找虫子。谁让你们把窝做在这个位置啊？我们这边的麻雀是真的多，哎，还有好多兄弟对麻雀有误解，觉得它们只吃粮食，其实它们多数时候都是吃虫子的，它们荤素都吃。然后还有这只鸽子，它的脸皮也特别厚，昨天这里刚砌好，它就叼草过来了，被我把草给扯了，这个位置根本就做不成窝，而且它就一只母的，每次下蛋之后又孵化不出来，做窝还挺积极的。今天雨下特别大，然后晚一点看一下要不要把那只小麻雀塞到窝里面去。最后给你们看一下一群小八哥，我之前不是跟你们说我放生的小八哥以后肯定会带着他的孩子回来找我吗？你们看，这不带着他的孩子回来了吗？这2天天天在家门口偷我的面包虫，偷小鸡饲料。昨天我看到4只小八哥回来的，今天就剩3只了，也不知道另外一只怎么回事儿。反正现在警惕性特别高，放生的八哥自己又繁殖了，然后还带回来了。
最近因为家里在翻修老房子，也没有时间给大家拍视频。别说催更的兄弟还挺多的，正好趁着今天有时间，我来看一圈小动物，基本上都在。重点要关注一下这帮兔子，就怕他们跑出去了。还好，全部都在嘞。这是我500块钱买的黄金五彩大公鸡，已经开始在打鸣了。你们说到底值不值？然后这只鸡状态不是很好，昨天晚上不知道为什么它自己掉到池塘里面去了。今天早上装修的工人发现了它，把它给抓起来了。现在它的状态已经好多了。早上把它抓起来的时候，躺在地上只剩下呼吸，现在都能站起来了。最近因为没有更新的原因，要鸭子的人也越来越少了。不过也的确是没有了。之前的那一只小科尔鸭已经长这么大了，就这种你们还喜欢吗？豆芽的孩子只剩下一只了。前几天有一只掉到猪圈里面去，被果冻给咬死了。所以说这种恶狗真的是让人又爱又恨。昨天我们又把这个猪圈这里加了一圈小栏杆，其实它们每次掉下去都是走路的时候挤来挤去，然后掉下去的。加一圈小栏杆又能拦水，而且它们基本上掉下去的概率会很低。早上我来找兔子的时候，发现猪圈里面不知道它们什么时候悄悄地生了一大窝小兔子，而且多数都是白色的，这里还有一只，其中有2只还挺好看的，抓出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一只长得挺有个性的，它的脾气好大呀。小兔子的叫声就是这样的。这一只也好看，不过这种颜色的出了好多次，晚一点问一下隔壁的要不要养，送给他。最近我还手养了几只小鸽子，它们之前做窝的环境老鼠太多了，到处都是洞，然后这一次全部都拆了，重新给它们建，这样的话以后就不会有老鼠。环境变了，老鸽子全部都弃窝，只能我来养。2只小鸽子，1只魔术鸽，还有1只斑鸠和魔术鸽配对的小家伙，还有1只小麻雀，前几天接回来的，拍过视频。还好这几个家伙都有速狼，一天喂个3、4次就可以了，特别简单又省事儿。还好这帮鸽子多数都是母的和母的配对，不然的话最近我要养多少小鸽子啊。过一段时间有空的话，准备安排他们2个繁殖了。大家不都说让我给狗皮膏药找个对象吗？这不已经找回来了，坐等他们繁殖。前段时间别人在茶山修剪茶树的时候，我每天早晚都会过去看看。结果有一天我就捡到2只鸟窝被破坏掉的小鸟，带回家养了几天之后，它们的羽毛越来越多了。又过几天，它们变得越来越可爱了，那后面肯定是要放生咯。转眼时间已经接近2个月过去的，我发现它们已经长残了。前段时间已经放生了，因为其他的原因，最近又把它们关了几天，尾巴和头都撞破了。它们还是喜欢自由自在的，所以今天我决定再次把它们给放生。这一只尾巴断的更多，所以趁着它们换毛之前，赶紧把它们给全部放生，以后它们换出来的羽毛就会特别漂亮。去吧兄弟，飞行能力是一点问题都没有啊，之前有过锻炼。然后你们看这一只头上秃了的，之前不知道被什么鸟把头上啄了个洞。放出去之后，它们第一时间选择的晒太阳，毕竟前段时间持续性的下雨，最近终于有太阳了。它们现在已经完全具备了自己找食物的能力，之前空中的飞虫它们都能抓得到。临走之前还是给它们安排一点吃的，毕竟有2个月的感情呢，不容易啊。就这一只胆子大一点，另外一只基本上都是不敢靠近我的，在电线上面。不过现在它们都能自己找食物，估计是不会下来找我。把它们放了之后叫得好开心呢，飞走了。不过这种野化过的鸟，它们方向感一般都是挺好的。最开始的一段时间，它们基本上每天都会回来，到后面就不一定了。这玩意儿块头太小了，特别要小心喜鹊，很容易被灭掉。真要被灭掉了，我们也没办法，适者生存嘛，是吧？不过这几天我会特别关注它们，希望它们以后都能好好的，毕竟是从小养大的，肯定有感情啊。
这亲人度绝对是满分，只要是看到我就疯狂的追。不过放这里晒个太阳的时间怎么就丢2只嘞？大家看一下这2个家伙长大了没有？之前翻修房子，把他们窝给拆掉了，他们的父母弃窝了，所以我就带回家把这几只鸽子养起来了。另外2只飞到这里来了，它们2个稍微大一点。这一只是魔术鸽，这个家伙是魔术鸽和斑鸠的孩子。这个斑鸠的基因太强大了，它们杂交之前下了好几次蛋，全部都失败了，这是唯一一次成功的。小家伙还长这么大了，不知道它们2个以后还能不能继续繁殖。不过前提是它们不飞走，到时候再说吧。总之这几个家伙都还挺不错的。房东来电话了。好的。房子租约要到期的，最近一直愁找新房子，更新频率都要变低的。还好我朋友告诉我，租房子还得是58同城，省心又省钱，超多房源，房东直租，没有中介费，能省不少钱。现在启航租房节，优质房源先到先得，更有机会享千元立减，租房子发房源，我推荐58同城。房子租好了，58还能随时约保洁，超方便。先给他们做饭，不然的话一直追着我，还咬我的脚。奶粉来1勺，2勺就可以了。奶粉买不起，给他们加点沙在里面吃，不过分吧？然后鸽粮也买不起，给他们加点小米，将就一下。为了节约用电，我的水就烧45度，给他们冲奶粉，搅拌均匀，然后就可以给他们吃了。只要我把这个碗拿过来，勺子一动，他们就知道免费的食堂要来了，全体追过来了。之前有好多兄弟问我小鸽子怎么喂，他们也不知道张嘴。其实鸽子是最简单的，如果喂奶粉就用注射器比较方便，这种里面有其他粮食的话，就用勺子，手在它嘴边抚摸一下，它们习惯了就会张嘴，然后直接倒进去就可以了。有没有觉得很简单？而且我觉得它们基本上尝不到味道就一步到位了，速度特别快。更重要的是，鸽子有素囊，吃饱之后可以管4、5个小时。我现在一天就给他们吃3餐，所以特别省事儿。不要急，兄弟们，排队一个个的来，都有份儿。好像就这个魔术鸽没有喂了，它是这几只里面最弱的，之前差点挂了。这么大一碗全部吃完了，有没有觉得吃完之后他们身上特别脏？是因为我在里面加了保健纱，平时的话还是挺干净的。保健纱一般的3、5天我会给他们加1次，补钙的。差不多也吃了7分饱了，下一餐就给他们喂奶粉。我估计这几个家伙长大之后都特别亲人，因为现在只要看到我就疯狂的追我。其实我主要对这个家伙兴趣度挺大的，不知道他以后会不会飞走。这2天他总是喜欢往外飞，虽然飞不远，而且最不亲人的就是他了。一切随缘吧，以后再说，先把他们养大。